我们只知道明星出道之后的样子，想不想看他们还是小孩的样子？一起来看看明星小时候的照片，看有没有萌到你的照片。关之琳童年照，首先来看一个超级可爱的小姑娘，那就是小时候的容祖儿。小时候的容祖儿看上去非常清秀静丽，肉嘟嘟的小脸让人很想捏一捏，满脸都写着可爱两个字。长大后的容祖儿少了份可爱，多了份成熟优雅的气质。张柏芝这样的新女郎一出道便获得万众瞩目，她的外表可以说是无可挑剔，而她小时候便可以看出不同于常人的美貌，可以说是从小美到大。她与星爷合作的喜剧之王更是经典中的经典，剧中的柳飘飘让人印象深刻，难以忘怀。除了她精湛的演技之外，便是她能让人过目不忘的外表给她加分了。朱茵在《大话西游》中饰演的紫霞仙子，令许多网友喜欢，而她的小时候也是十分乖巧可爱呢。至尊宝和紫霞仙子的爱情故事一度被制作成各种短视频，非常火爆，而朱茵也跟着火了一把，成为我们心目中的仙子。不过朱茵当之无愧呢，确实是十分美丽优雅。我们都知道的刘德华小时候又是怎么样的呢？一起来看看。刘德华的魅力影响了一代人，甚至有女粉丝为了见刘德华而卖掉房子，可见天王的魅力之高。不仅如此，天王的各个方面都非常优秀，不仅可以演电影，还可以唱歌，才艺俱佳。王菲的名气就更大了，小时候的王菲并没有现在这种清冷的气质，而是看上去十分淳朴。王菲是个做自己的人，面对记者不想回答的问题便闭口不言，她的名气给了她这种权利。即使她这般自我，还是受广大歌迷的追捧和热爱，一点都不会掉粉。最后来看看吴镇宇的小时候，你能看出